挂你，哎呀，就是安尼。来，我们今天来看哦，又去买了一些那个好料的吼。各位会认为说我那拢逐工拢遐济好料，哪爱知影阮工课辛苦有同事咧做吼，同事若足辛苦的吼，他们也要值夜班吼，直到那个早上7点吼，早上7点所以这些其实是跟同事们吼，大家可以一起吃到下课的那个料理吼，下课了吼，下课是什么时候？就是凌晨7点，凌晨7点，所以我们是慢慢的吃啦，慢慢的吃哈，然后来看一下这个那个肯尼耐肯的炸鸡，耐肯的耐肯的炸的部分是耐肯耐肯各位如果不知道耐肯稍微查一下，就在福星繁华路上的耐肯耐肯的炸的部分，然后这个呢，水饺是陈妈妈那个牛肉店牛肉面店，水饺陈妈妈牛肉面店，还有这个豆干跟那个粉肠也是陈妈妈牛肉面店这个品福就是切这个豆包，还有猪头皮，还有一个那个就是大份的这是大份的卡扣饭就是那个猪脚的那个卡扣饭大份的然后这个饮料擦了魔手，其实在那个任何地方都有很多不确定一定跑到福星秀水哪里买了，不确定等一下我们会试吃但是还不是现在还有一些事情要办待会我们再来亲自试吃给大家看但是如果有需要就现在是那个吃饭时间，如果有需要大家赶快去吃饭，我们待会试吃。好，谢谢，拜拜，节目到这边，拜拜。